兄弟们，有没有拆过加油站？今天我们接到一个活，让我们来给他拆一个加油站的油罐。刚开始我还以为是外面的那种大型的加油站，原来是这个厂内自己用的一个小型的加油站。一大早我们就把挖机拖到位了，油罐里面的这个油他们还没有抽干净正在抽油，我们就等他把油抽完了就直接开始干活。这个加油站呢是不对外公开的，只针对厂里面的这些机器设备加油用的，所以这个下面呢就只有一个柴油罐。你说它是一个加油站吧，其实就是一个稍微大一点的纯油罐，一次性呢能存5吨油，好方便厂里面的机器设备使用。表面上的这个滤纸，老板让我们给它挖一点起来，到时候这个活干完了，表面上还要把这个滤纸摘到这个表面上，然后人工就去选了几坨给它放到边上，到时候这个活干完了再移摘回来。剩下多余的就不要了，我们就直接给它装到车上拉走。我们刚挖了一斗，下面呢就挖到了一个管子，然后我就下去问了一下，他说这个管子不要了，让我随便挖。今天这个活我们不光要把这个废弃的油罐给它挖起来，而且还要在这个边上重新给它挖一个2米宽、4米长、3米深的一个长方形坑。之前那个油罐可能是因为时间太长，生锈严重，过了安全期，打算把之前那个油罐挖起来，然后在这个边上重新安装一个新的纯油罐。在干这个活之前，我就问了一下老板用不用破碎锤，老板说这个活不需要破碎锤。然后我就拖了一个不带破碎锤的挖机过来。当我们把这个泥巴挖了之后，才发现这个下面居然全部都是水泥块。这个要怎么搞老铁们？这个绿化带应该是之前把这个场地全部用混凝土硬化了之后才做的绿化带。这个老板也不知道下面是什么情况，以为这个活用不到破碎锤。现在好了，泥巴挖了之后，下面全部都是混凝土，挖也挖不动。老板呢就说让我们把挖机开过来，先把这个房子先给它拆了。这个房子要求我们只拆这个墙，这个柱子和横梁不需要拆。然后我就用这个挖机去尝试拆这个墙，拆了一会儿才发现这个墙也不好拆。为了不伤到上面的梁还有这个柱子我们挖的时候不敢使劲挖。最后就跟老板说，干脆我们把挖机先停了之后我们重新去拖了一个带破碎锤的挖机过来。这么一点活居然还动用了2台挖机，真的是无语了。既然来了，那也没办法我们只有重新去拖了一个挖机过来。来了之后我们就是先打的这个水泥块。这个水泥地面我打了一下，这个厚度还是比较厚的，大概有10几公分厚。用挖斗了，那基本上是没法挖的。这个水泥块打完了之后，我们顺便把边上油罐上面的这个砖块也给它打一下。打完了之后，我们过来把这个墙面也给它拆了。上面这个横梁要保留，我们只需要把上面的砖块打掉就行了。但是中间这一节我以为是砖块，打了之后才发现这个全部都是混凝土，这个就不好打了，只有等他们人工自己去打了。然后就开另外一台挖机，把之前打下来的这个水泥块给它装到车上拿走，顺便把这个深坑也给它挖出来。之前拆的这个墙面这些渣子我们也给它收出来，顺便也用车子给它装走。以前的这个废弃油罐，我们把边上的泥巴掏一掏，然后先把这个油罐先给它吊起来。这个纯油罐从外表看这个生锈程度不是很大，可能是里面生锈严重所以才更换的。吊起来之后，我们就给它吊到边上，给它放到一边去。然后我们把这个深坑的底部再给它清一下，清起来的泥巴就堆在边上，到时候回填用。这个底部要倒点混凝土打垫层，然后工人就开始支钢筋后面就等着倒混凝土了。时间来到了第2天，昨天晚上下了一场雨。今天老板让我们把这个破碎锤挖机开过来把之前保留下来的这个横梁还有这个柱子全部给它打掉。为什么现在又要打掉呢？因为这个横梁上面有很多多余的混凝土，工人去操作就费时费力。最后一决定干脆把这些横梁和柱子全部给它拆了，拆了之后重新建。这个时候新的纯油罐到了，我们开另外一台挖机，先把这个纯油罐先给它吊下去。这个新的纯油罐里里外外都做了防锈处理，这样一处理之后，最起码能多用好多年。
后面就等着人工对这个油罐进行加固和安装。存油罐上面所有的管路安装好了之后，我们挖一些细沙围着这个存油罐周围，把这个管路这些用细沙给它保住，这样也是防止后面我们在回填这个渣子的时候把这个管路伤到了。在挖这个渣子的时候，这个渣子里面有很多钢筋水泥块影响我们操作，我们就先把这个钢筋水泥块给它装到车上，剩下的这个渣子我们就全部给它挖到这个坑里面去，把它填平。渣子回填的差不多了，我们就把这个渣子给它收平。收的时候千万不能用斗柜去拍因为下面有管路，很容易伤到管子。然后我们再挖一些细沙，围着这个存油罐的周围，再给它回填一圈细沙，给它保住。最后我们再把之前留下来的这个泥巴给它挖进去，给它回填好。这个上面到时候要种绿植搞绿化，我们把这个泥巴给它收平就行了。左边油罐上面的这个就不回填泥巴了，到时候还要倒一些混凝土给它压住。好了，老铁们，今天这个视频就分享到这里，感谢关注，感谢点赞，我们下期再见。